我们要来这里住三天两夜，来看一下我们的民宿。我们住的民宿是两层楼的民宿，你可以看一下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咦，它竟然有浮动的这种缝纫机耶！这个年纪应该比妈还要大的缝纫机。看，还有巴黎铁塔，我上次去巴黎也有买这个铁塔，它还有装饰一些小东西，觉得很适合给妹妹住。对，这间是宠物可以入住的。对啊，是宠物友善的住宿。那因为这个房源它是老公寓改建的，所以它这里就有特别提醒，因为我们入住的就是曼花莲民宿，那他就提醒，因为就是这个区域晚上十点过后不可以太大声，所以音量就是要控制一下。而且现在晚上十点多了，你要小声一点好吗？妹妹要小声啊！这好好工业风哦。进来里面还有不酒精，就是防疫都做足，还有好大幅的画。那因为我们已经有进来了，所以这里就被用乱一下下。再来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开放式小厨房。它这有洗手的地方，一进来就可以在这里洗一下手。那这里还有吧台桌，就可以坐着吃早餐。我们就可以坐在这里吃早餐。而且那外面还有阳台，我觉得这个空间算蛮大的，就是一家人选在这边住宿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而且它还有附冰箱，里面还有水，总共附了八瓶水。我们总共是有四个人一起入住，那我们入住两晚，哦，这就是一些备品、清洁用品。好，再来我们来看我们的浴室，看一下这里。你看它地面就是这种花砖，其实它这个空间也算 OK， 而且它是干湿分离，这边是淋浴的空间，就是我觉得这样子的空间算还不错。而且你看上面都有用这种粉，它还有附窗户。就是对，还蛮通风的、啊。这里面还有洗衣篮啊，我觉得算是很温馨的民宿。对啊，而且这个颜色是很清新，森林感。我们很喜欢这种风格。那我们再来楼上看看。那一楼介绍完了，我们就去二楼看看，因为我们的民宿有两层楼，房间就是在楼上。走吧。先来看看我们第一间房间。哇，我觉得这空间算蛮大的。你看，这真的是缝纫机改造，下面这个是缝纫机。小桌子，有附一个小小的梳妆桌，蛮有复古的感觉。我觉得它这个氛围就是有点乡村，就是乡村风。乡村风格也很适合妹妹。对啊，而且它这里都有整理得很干净，这种绿就是带有灰色的绿色，然后还有附电视。它这个是可以开的。那楼上有两间房间，我们现在来到的是第二间。第二间的空间看起来更大间。其实它布置是一样的。对，那还有附衣架。这就是附近的花窗，就是后面它打开其实就很通，它其实前后都有阳台。后面还有洗衣机。而且我
觉得就是你可以在花莲市区租到这一种其实算是平价的民宿，你看一次就租到两间房间，一楼还有还蛮大的客厅，对啊，独立的卫浴，其实家人一起住就是想要找到这样子的住宿。嗯，尤其这间是妹妹可以来的。对啊，因为我们这次来花莲旅行主要就是要找可以带宠物入住的住宿，狗狗可以一起入住的好像也没有很多，就是要仔细找。那这一间是可以带狗狗哦，可以带其他宠物，猫猫狗狗应该都可以带，就觉得哇，可以带狗一起出来旅行真的是一个很棒的事情。对啊，你说都对妹妹，而且这次是我们第二次带妹妹出来住的小旅行，她通常都带家带的。刚刚妹妹就来过了，是阳台耶，她来吗？虽然这个房子外观看起来就是，看得出年代的，就是至少有40年以上好一点，感觉得出来，就是民宿老板还蛮仔细的在装潢这间民宿，就是一些小细节可以看得出。就觉得哎，风格很不错，也是我们喜欢的那种风格。对呀、啊，妹妹也很喜欢，而且可以租到那个2-3楼的民宿，就觉得其实空间还蛮大的，空间真的很大。因为我们上次去住礁溪，就还蛮小间的，妹妹根本没办法占到住很好。可是这里的空间真的是超级大，我就给她同学看了。来花莲玩太多天，不是应该是太累了，太累了，所以就觉得很好睡。觉得这里环境还不错，可惜就是巷子比较小条。对，然后很多巷子，所以你很容易会骑车。对，我很容易骑车的地方，可是都绕得到，算是蛮温馨的小民宿。中途在外面玩累了，还可以回来休息。整体空间就4个人加一只狗狗，蛮足够的。只是卫浴只有一间，就是要等。然后还有隔音方面，就真的会听到隔壁的声音。不过才住2天就还 OK， 对我们来讲。那么跟我们这两天住的民宿，那说拜拜。如果想知道我们花莲3天2夜的行程安排，可以到芒果这一家部落格看详细的文字内容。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咯，拜拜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订阅和开启小铃铛哦。